TVB 的劇集歌曲一直都被譽為洗腦神曲，不停找吳若希、Hannah、谷子喬等等親生女去唱，重複歌手不要緊，歌詞都重複使用就有點過分了，難道真的作詞人詞窮？由2017年到現在開始有一個奇怪現象，吳若希、胡定欣還是 Hannah 都有唱過這四隻字的。物轉星飛，你也在我心間，別說追憶，前備時日沖淡，讲的就是物转星飞，听起来很特别，但是就是因为这个原因重复使用就非常之明显了。 TVB 大部分的剧集歌曲都出自张美贤手笔，是不是因为近年要制作大量的 TVB 音乐所以开始词穷呢？希望 TVB 不会因为剧集的需要而令到歌曲的质量下降。